反复，好像就从那个去年有了那个，然后好像就从那有那个鼻炎之后了，好像就从去年开始，就是出汗太多了。好的好的。比别的小孩子出汗太多了，那冬天在楼下一玩那冬天都出汗都太厉害了。现在很多小朋友咳嗽反反复复，前言难愈，难以断根。下面我说这3点，家长一定要注意。第一点，现在很多小孩子爱出汗，出汗的时候毛孔是张开的，然后风一吹，邪气就会进去，所以在出汗的时候，家长一定要及时用隔汗巾把小孩子的身上汗给擦干，不然的话邪气就容易进去。出完汗之后，家长一定要及时换洗衣服，不要穿湿的衣服在身上，这样孩子会容易受凉。然后出汗之后不能对着风扇吹，不能马上去吹空调，这样子一冷一热会导致小孩子身体受不了，就会引起咳嗽。孩子止汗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只要把汗止住了，咳嗽才能断根，不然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前言难愈。第二点就是饮食，现在很多小孩子喝牛奶、吃水果、吃鸡蛋比较多，而现在小孩子脾胃比较娇嫩，如果吃多了太多高蛋白的，它是很难消化跟吸收，久而久之就会形成脾胃虚弱。孩子咳嗽还没好完之前，又是寒凉的食物进去，会导致寒上加寒，小孩子咳嗽就很难断根。第三点，一定要调脾胃，长期反反复复咳嗽的小朋友必定是脾肺气虚，咳久了伤了脾气和肺气，所以在咳嗽好了之后，一定要把小孩子脾胃调理过来，